说怎么判断脂溢性脱发？脂溢性脱发其实它有很多个名字，它还叫雄激性源性脱发、男性性脱发、弥漫性脱发、早秃等。相比于其他的脱发类型呢，脂溢性脱发的治疗要相对复杂一些。结合《中国临床皮肤病学》这本书中，它其中所写的一个诊断标准，以及我从事毛发医学20余年的一个临床经验，下面呢分享给大家一些实用的判断方法。第一，从脱发人群来判断，脂溢性脱发是最常见的一种脱发类型，一般都发生于20到40岁年龄段，并且男性的发病率远远高于女性。第二，从头发以及头皮的健康状况来判断，脂溢性脱发患者在脱发早期，头发的直径呢会进行性的变细，头发密度呢也会随之降低，直至出现不同程度的脱发。同时呢，还会伴随出现头皮油脂分泌增多、头皮屑大量形成、头皮瘙痒等等一系列情况。而皮脂的过多分泌呢，就会堆积在毛囊周围，很容易导致马勒氏菌、葡萄球菌等真菌快速繁殖。严重的话呢，就会发展成脂溢性皮炎、毛囊炎，甚至影响到毛囊的一个正常生长，从而造成一个恶性循环。第三，从脱发症状来判断，相比于其他的脱发类型，脂溢性脱发呢，它有一个明显的特点，那就是典型的区域性稀疏。男性脂溢性脱发在早期呢，表现为两侧鬓角处脱发，两侧发际线呢也会出现不同程度的后移，随着病情的进一步发展，头顶头发呢也会脱落。严重的脂溢性脱发在后期呢，就只剩下后枕部还有两侧留有头发，也就是传说中的广坤发型。女性脂溢性脱发呢，一般表现为头发弥漫性稀疏，头发严重，头顶部头皮呢会出现一个明显的裸露状态，但是前额还有发际线的位置通常不发生改变。结合以上3点大家可以对号入座。那有以上症状的同学呢，也不用太担心。目前来说医学上改善脂溢性脱发的方法有很多，但因为脱发呢，它有比较强的一个个体差异性，治疗方法并不是大家都能有好头发。